刚才魏先生约我见面，说共产党提出结束我们的任务，你要做好思想准备呀。这事儿定了吗？回去准备吧。哎呀，咱们四个也不容易啊，要不要吃顿散伙饭？我看没那个必要了，口味不一样，吃不到一起。你说什么？我们的上级决定要林楚风和云朵分开了。是啊。我劝你别高兴太早。云朵即使离开林楚风，你也回不到他身边去。你现在啊，可以嫁给我当老婆，你绝对没有机会嫁给林楚风，啊？那只能再娶一房了。再有，林楚风身份特殊，具有极强的情报价值。我们魏先生能轻易让云朵离开他吗？啊？依我看啊，除非抗战胜利，否则别想。啊？政治斗争的残酷，你是不理解的。云朵，我们又有新任务。什么新任务？你们的组织不是要我们俩尽快分开吗？没错，所以我们才要提前散布一些风声出去，才不会让人觉得突然。这理由由你负责想，我可不愿意去想。这样吧，就拿上次日本兵侮辱你的事情当借口，你就对别人说，我是一个观念特别守旧的男人，不能接受你曾经被别的男人碰过。我也不愿意别的男人碰我，但如果是你，我心甘情愿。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你自己琢磨去吧。反正我不愿意和你分开。其实你真想和我一起工作也不是没有可能，但是只能在我们的组织中。你是想策反我吗？你不一直也想策反我吗？别费劲了，我的信仰是绝对不会改变的。林桑，你跟太太要离婚，究竟是怎么回事啊？小爱君，别提了，说起来就心烦。我们是好朋友，又是好邻居，我可是真不想看到你们夫妻俩分开。说起这件事，还怪你们日本人。自从那天云朵被两个日本兵当街侮辱，我看云朵就怎么看怎么别扭。三天两头要吵架，这日子我怎么过得下去啊？林桑，我再次向你表示抱歉。你们宪兵司令部是得好好管管你们的士兵了，太不像话了。是啊是啊，那两个士兵已经打死一个了，另一个也去了前线，气你也出了，何必还要离婚呢？小爱君，话不能这么说。这叫失节，你肯定听说过。中国有句古话叫饿死事小，失节事大，这婚还是得离呀。